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6月初1，以弗所书3章16节安尼讲：祈求照伊丰富的荣耀，通过伊的圣神所赐的快乐，互恁内在的人勇壮起来。三个来祈祷，充满丰盛荣耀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享受丰盛生命的主宰，你是掌管一切万物，国立你万事的上帝。在你无困难的事，因为阮伫世间的年日，你拢知，就是连阮的头毛，你拢算到清清楚楚。因为你知阮的苦痛，你笑脸阮不过是土粉，总是你有缘安尼听阮，阮要深深献上阮的懊恼甲感谢。主啊！生活中，济无法度对人讲的艰苦，阮吞到腹内，真济重担缀阮，互阮得的担袂牢。主啊！愿求你照你极其丰盛的荣光，借着圣神的帮助，互阮的心得到勇壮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愿主帮助咱，互咱每一天拢伫伊丰盛的荣耀内面，得到勇敢壮大。耶稣听你，祝你平安。